今天是2023年8月17号，礼拜四。我回来咳了2声。奶奶吃饱了，待会要洗澡。有啊有啊，迄公司啊，公司开的玉山银行啦。来，看我。好，我等下看批。有效体无效，可能我顶掉就好啊。好啦好啦。还是要提转来看。好啦。